来，这个是他跟其他两任妻子的对话。你变了，他说我忍耐够久了。我对谁比对你好呢？你可以不要忍啊。你对前面的每个老婆都比对我好。男生说：“是谁忍谁啊？你确定吗？我第二个帮我200万呢。”好。你有跟他一起一样多吗？你是钱来比较感情的啊？那我输。那男生说：“你把他的全部丢掉，我有说什么吗？”哦，你看这个时候，如果你给300万，搞不好他就不是这样对待你了，对不对？好，哎，这个请教一下黄医师，所以女生、男生在挑婚姻，应该也都是条件式的吧？其实我觉得大家只是被包装，就是被新时代爱情包装，说我们是要找两情相悦的，然后我们是找什么心灵相通、相契合的结婚。可其实我觉得从古至今，其实所谓的婚姻、结婚，一定都是权力、利益的一个分配。就 even 是你说想说那个皇帝，他已经都至高无上权威，他全部的钱财什么都掌握在手里，他要纳后宫嫔妃，他找谁结婚的时候也都会找对他有利的。所以我觉得只是说我们现在的女生比较可怜，就是说如果女生她大啦啦的站出来说，哎，我们就是要找比较有钱的啦，或者是说家世背景好的，那全部的男生，因为这种家世好有钱男生比较少，所以我们女生就会被其他大多数的男生炮轰说，你这样就是爱钱啦，就是贪财啦，就是眼光很短浅，不能看到人家什么其他的爱情价值。可是同样的，如果我们看男生他们在挑女生，如果去挑比较有钱的，甚至像这样子一个渣男，他就是摆明的就是说，前面这个给我200万，那个给我1200万，你能给我多少的时候，其实像这种案子，当然虽然他很少，可是我们看其他的男生如果挑女生是挑有钱的，大家会说什么？很好听哎，可以少奋斗20年。就是说这个社会其实本来对婚姻其实就是权力跟利益的调，就是一个互相的协调。然后为什么这个会变成诈欺？就是他们彼此在调整这个权力利益的分配的时候，已经是失衡了嘛？比如说，如果今天他为什么挑这个男生，他当然，这个男生既然爱钱这么明显，也许没有告诉他，所以今天觉得女生就觉得被骗，而且女生通常会觉得是被这种就是伪装成有钱的男生骗，很少女生说出来就是哭诉说啊，我被穷哈哈的男生骗嘛，你会发现很少嘛，那就是为什么？因为女生的标准就立在那里，我是想要找到有钱的人，然后我在这个有钱的婚姻中得到依靠。那男人也就是因为你这样子的条件标准，就是说好，那我就伪装成这样，那当然他是不对，可是这样就凑在一起。那所以我会觉得就是这个也很妙，就是如果我们的婚姻基础本来就是不是，我不真的觉得它真的建立在爱情上，因为爱情这么短暂，你的婚姻基础怎么会建立在短暂的基石上吗？这个就是跟海沙屋一样会垮嘛，所以本来就是其他的平衡，可是失衡的时候大概就是不管是男生女生，女生也有就是那个嫁很多次一直要得遗产的，可是至少女生还愿意在那个家庭里面好好的生小孩，好好的做工作，做苦工，做家里的劳务，好好侍奉公婆。然后但是你看到男生如果他是这种手段，不管是要还是要榨你金钱，他通常还会给你家暴，然后把你逼走，他在下面再娶一个，所以男生还是比女生凶的。那你说你有这个例子，就是女生被自称40岁台大的医师骗走了。对，这也是最近很热门的一个新闻哦，就是有一个38岁，身材非常姣好，目测我大概觉得他有居罩杯，172公分，腿很细。啊！对，我目测，好，马律师可以鉴定。好，就身材姣好的一个业余的网拍的 model， 那他说他的可能正职是会投资股市，所以听起来蛮有钱，然后已经38岁，然后他就遇到一个自称是医生家庭背景，就是家世很好，然后都在国外求学，拿到这个什么 UCLA 的大学学位啦，然后在哈佛的医学院医院都有工作，然后来台湾，回到台湾在台大做这个医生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男生。那他遇到这个男生之后呢，也是一样哦，他们的特色就是时间都很短，
很短之后他就觉得说这个就是我最好的选择。我想这个每个女生都会这样想嘛。好，然后他就请其所有要跟他建立一个关系，所以呢在这个男生生日的时候就会去买他买一个什么20000块的手机啦，买名表啊什么，就送给这个男生。哎，没想到礼物送了，床上了，怀孕了，子宫外孕之后，这个男生叫他说你自己去处理掉你的这个小孩的问题。然后这个女生才终于醒悟说她要去看查一下，她去找这个市议员问一下她真的是台大的医生吗。结果市议员就去卫生局调查，台大医院说查无此人。天哪！所以她也是就是所以她今天才跳出来说她不希望其他的女生也被这样骗。然后很好笑，我的粉专有讨论这一则新闻，下面真的有人回耶，我说我大概知道是谁，他7年前就是用这个手段在骗。哇，骗7年了。对，所以我们也可以讨论一下为什么。你看男生他要伪装什么，伪装成要不就是高科技工程师，是啊是啊，要不然就是医师。可是你这样危险啊，他台大医师一问啊你是哪一科啊，你看对不对？打过打过，刚刚我讲那个女孩子交往那么久都怀孕了，然后都拿掉了，对，还没有打电话去台大医院，我刚刚没有人那么大胆，连台大医院打个电话说有没有这个医生在说话。因为这个男生曾经秀给他说自己的这个美国护照，然后台大的工作证，当然这些都是仿冒的，然后常常给他拍一些在医院，就是说自拍什么的。不过我觉得我也提醒大家啦，像我自己觉得，其实医生哈通常不在医院自拍，因为真的很忙嘛。然后其实我有去医院找同事。自拍很漂亮，我说很漂亮，可是我同事跟我说我绝对不能放在脸书。为什么？因为其实医院不希望他们的员工在那边自拍然后上传媒体的，所以如果你遇到就是说会这样自拍然后来证明是什么，我觉得有一件事情很有趣的是，比如说我自己就是医生，那我不需要很强烈的证明我是医生，你不信就算啦，对，我还是做我的工作啊。可是对于那种为什么会需要你强烈相信我是医生，然后要拿出很多证明给你看的，我觉得那都是有问题的。然后还有在台湾，我也是提醒很多女生，因为很多女生真的会被假冒男医师的人骗，因为每一年都会有这样的 case。 好，为什么？那其实在台湾要假冒医生是蛮难的，你只要去卫生局，因为一个医生他要当医生，他一定要有职业的登记，所以卫生局一定都有登记。如果你怀疑他到底是不是医生，其实你去卫生局问一下，答案就出来，不要去看那些证照，你的这个应该是很简单。律师一样，律师一样，你要相信他是律师，上网律师工会就可以查。我没有查过你哎，开玩笑。不是，因为我觉得如果说是医师，真的很好查了。真的，你如果没有在医院待过，你就是开自己开诊所。那你在什么地方啊？职业这个都很好查了。还有医生也有一些就是很好看出来的美感，因为医生的那个生活范围都很小，你只要打开脸书，他全部的朋友都是医生。了解。对对呀，那后来他有要跟他被骗走的钱呢，要拿回来，有拿回来吗？基本上他有去要回来，但是这个案件也是在诉讼，因为这个男生也很妙，他都已经搞到这样，他也是这样，就说我当初没有跟你讲我是医生啊，就是诈骗的习惯法。